那么接下来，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一下脾胃的第四个疾病——耶格。耶格在前面讲呕吐的时候做过疾病诊断。什么叫耶格？噎进食，哽咽不顺，隔食物隔拒往外啊。那么说耶格就指的是吞咽食物时哽咽不顺，饮食难下或者纳而复出的疾病，我们统称为谁啊？耶格。不同点就在噎跟嗝二者程度和症状表述不同。噎的话指的是噎嗽，进食呢哽咽不顺，而嗝呢往往是指的是隔拒，饮食不下，饮如即食，以食入呢即呕啊，即呕。噎和嗝虽然可以单独出现啊，那么噎虽可以单独出现，但往往是嗝的一个情绪表现，故而临床中统称之为谁啊？噎嗝。那来看要点一概述，那就是关于噎嗝的一个发展渊源。风老骨嗝、噎嗝是自古以来的四大难症之一，不太好治啊。嗝之病名最早见于谁啊？内经。但耶格的病机是由朱丹溪在脉阴正治耶格中指出的啊，就是叫谁叫血液聚毫未完已告，并提出呢运养津血降火散结的治疗大法。到了这个清代叶天士啊，叶天士在临证指南医案中耶格反胃中明确指出耶格的病机属于腕管狭窄，这个是要考 A 型题的啊，这个渊源非常重要。第一次认识到耶格的病位在谁啊？属于腕管狭窄，对吧？病位在食管。根据耶格的临床表现啊，现代医学中的一些像食道癌，对吧？食道癌、贲门癌以及贲门痉挛、食道贲门失约、失迟缓症啊，以及谁？以及食管的一些稀释、食道炎以及食道呢狭窄、胃神经症等等，都可以参考本节来辨证施治。那来看一下要点二。病因病机，病因病机中第一个就是耶格的具体病因。耶格的病因跟什么有关？所有脾胃病都少不了的病因，一则饮食，二则是气情，饮食不节，气情内伤。第三个，作为耶格特性内食管好发于什么人呢？老年人，这跟久病年老有关啊，属于腕管狭窄啊，第二个来看耶格的具体病机和转化。耶格的基本病变和发病的机理啊，总属于气痰瘀交结。A 型体，耶格属于一个有形实结结聚，什么结气？气滞、痰凝、淤血啊，叫气痰瘀交结，阻隔于食道、胃脘所致。病位在谁？这个也是常考题目啊。病位在食道，属胃所主，病变脏腑和肝、脾、肾有关。目前咱现在讲的这四个脾胃疾病，前三个疾病胃痛、脾满。呕吐的病位都在胃，都和谁有关？都和肝脾有关。也就是说，这三个啊，三个疾病都跟胃肝脾有关。而到了耶格首次提出病位在谁？在食道。第二个，他的发病病位除了胃肝脾之外，还多了谁？多了肾。但老师说，为什么多了肾？因为耶格耗费老年人呀，多跟谁？多跟肾虚有一点关系。再加上耶格都属于久病，久病即谁？即肾。因为三脏之经络皆能与食管相连，从而影响到食道的功能。气情内伤、饮食不节、年老肾虚都可以导致肝、脾、肾三脏功能失调。病性像这种疑难杂症啊也好，或者其他疾病也好，病性总属于这四个字叫本虚什么实啊？标实。病变的初期多以标实为主，痰、气瘀三者相互搏结，久而久之，气瘀化火或痰瘀生热，伤阴耗液，并由呢标实转为正虚为主，病情呢由轻转重。要点三，来看耶格的诊断和鉴别诊断。耶格的诊断要点啊，它分轻重不同。轻者那就是初期呗，早期啊。轻者只有胸口不适、烧灼感或者疼痛，食物通过时有滞留感或者轻度哽咽感，咽部干燥会有紧缩感。第二个，重者往往见持续进行性的吞咽困难，咽下梗阻急吐，吐出粘液或者白色泡沫粘痰，严重时伴有胸骨后或者肩胛部的一些持续钝痛，进行性的消瘦啊，第三个，病人常有情志不舒、久食不节、年老肾虚这些病史啊，我们来看，只要记住啊，耶格是进食哽咽不顺，只要提到以进食哽咽不顺、食入急吐为主症的，那叫耶格。中医疾病一切以症状为主要诊断依据。第二类症鉴别，耶格然后反过来鉴别。在呕吐中咱讲过和耶格的鉴别，也讲过和反胃的鉴别，现在要拿这耶格跟反胃来鉴别。
耶格和反胃两者都有食入急吐的症状，不同点在于耶格多属于阴虚有热，表现为吞咽困难、梗阻不顺、旋食旋吐，边吃边吐啊，边吃边吐或者徐徐吐出；而反胃属于阳虚有谁有寒，所以两个一个阴虚，一个什么需要阳虚，主要表现为食还能入，但经久复出，它呈现一个规律性，什么时候什么吐啊？早上吃了晚上吐，晚上吃了早上吐，叫朝食暮吐，暮日朝吐。正如在医学读书笔记啊，医学读书记耶格反胃之变中就说了啊，耶格之所以反胃者，是以食液不下，故反而上出。若不噎，则病不反溢；而反胃之病，则全不噎食，或迟或速，自然吐出，以膈病和相啊和相干在啊和相干在。这明确提出耶格反胃的两个区别，就在于有没有哽咽不顺这个症状。第二个，耶格让和梅合起来鉴别，两者都见咽中梗阻不顺，这个鉴别是要考一星期的啊。两者都见咽中呢梗塞不舒的症状，耶格属于有形之物，阻于谁？阻于食道。有形什么物？痰气瘀，痰气瘀啊，痰气瘀。瘀阻于食道，导致吞咽困难。而梅合气属于无形的痰气，阻接谁？咽喉。两者一则，并且都有痰，都有气。一个有形，一个谁？一个无形，是无形之气，无形之痰，阻接咽喉啊。它没有谁？没有吞咽困难和饮食不下的这个症状啊，症状。正如政治会补耶格服梅核气中就说了啊，就说了，梅核气者，痰气壅塞于咽喉之间，咳之不出，咽之不下，状如梅核，即咽中有梗塞不出的症状，没有食物哽咽不顺或者吞咽困难，是如急吐的症状。那么究而言之，你老师到考试怎么考？就你耶格和梅核气的主要鉴别在于谁？在于有没有谁？有没有食物哽咽不顺的症状？有没有进食哽咽不顺的症状？这是二者的主要区别。有没有进食困难？要点四，来看辨证论治。耶格的辨证要点啊，本病早期轻症即用吞咽食哽咽不顺，全身症状呢并不明显。因为所有癌病啊，我们前面讲的时候给大家说过，对吧？所有癌病可怕的在于什么？就在于它初期啊症状不典型，严重时吞咽困难呈进行加重，时常复出，甚至伴随胸膈疼痛，滴水难入。这个病临床中应该辨别标本主次，标识着当辨气结、痰阻、血瘀三者之不同。本虚者得则之啊，得则以阴经枯槁为主啊为主。发展到后期可以见谁？可以见气虚阳痿之症。所以它最早呢是痰、是气、是瘀，那么后期呢会导致阴经亏损和气虚阳痿，会导致阴虚、阳虚这些症候啊，因为阴损及阳嘛。啊，看第一点，所以辨证点啊，辨明谁虚实。但非因为忧思恼怒、饮食所伤、寒温失意导致气滞、血瘀、痰浊内阻的，这都属于谁啊？属于实症。但凡属于气滞的、血瘀的、痰阻的，这都什么症啊？实症。但凡因为热饮伤津、防涝伤肾、年老肾虚之而导致呢津枯血燥、气虚阳痿者，它两个，一个津枯，一个谁？一个气虚阳痿，这都属于什么症啊？虚症。因为作为这个耶格这个病一共四个症，对吧？一个痰焦阻，一个淤血内结，对吧？一个这个热盛伤津啊，一个谁？一个气虚阳痿。它四个症中两个实症，两个虚症啊，虚症。心病多实或者实多虚少啊，实多虚少。久病多虚或者虚中加实。这像这样疑难杂症啊，它不可能单纯的实症或者虚症就概括了，很多时候都是虚实夹杂症。吞咽困难、哽咽不顺、胸膈胀痛者，大多属实；食道干涩、饮食难下或者食如急吐者，大多属虚。而临症中啊，大多是虚实夹杂之症，应当详辨啊。我们讲的时候把虚和实分开，但事实上等到临症中，患者绝大多数既有虚也有实。第二个，需要辨别标本。一个以正虚为本，正虚什么虚？一则津亏，二则气虚阳痿。那么二则标识有什么识？三个识：气滞、痰阻、血瘀、气痰瘀啊，其他为标识。初期标识为主，可见哽咽不顺、胸膈胀痛、嗳气频作等气郁之症，或者伴随胸膈疼痛、痛如针刺、痛如不移等淤血之症啊之症，或见胸膈满闷、泛吐痰腺、痰阻之症。它在初期三大标识症：一则气滞，二则血瘀，三则痰阻。后期正虚为主的时候，表现出形体消瘦、皮肤干枯、少红少津这些津亏血燥的症候，或者伴随面色黄白、形寒气短、面浮足肿这些气虚和阳虚的症状，
临证时需要仔细辨别是标识还是本虚啊，本虚。第二个来看一下耶格的具体治安则，本病的治疗应当权衡呢标本虚实的程度，酌情来处理啊，处理初期重在治邪治标，应理气化痰消瘀降火为主，后期呢重在治本，应该滋阴润燥或者补气温血为阳，因为它一则阴虚，二则什么虚啊，阳虚。但是一定要记好这句话啊，但耶格之症啊病机复杂，虚实呢每多相间，应该区分呢主次兼顾。就算在标识的时候，你除了理气化痰消瘀降火之时，一定要配上滋阴润燥之品啊，润燥之品。就算后期金亏阳为主，一定要佐上这些理气化痰开瘀之品啊，之品一定要记住啊，虚实要兼顾啊，兼顾。那来看看耶格的四大症候。第一个症候痰气焦阻症，只要以吞咽困难为主症了啊，吞咽梗阻为主症了，病为谁啊？耶格啊，耶格。然后伴随情志抑郁，脉象弦啊，脉象弦，这提示谁啊？提示水气，气什么呀？气滞，肝气滞。而伴随呕吐、痰陷、胎里脉滑，提示有谁？有痰，有气滞，有痰凝，合在一块叫痰气焦阻症。有病了，有症了，你还想怎么着？对吧？治法叫开瘀化痰、润燥降气，代表方杞格散加减。杞格散就是自古以来治疗耶格的一个常用方剂啊，大家可以看到里边呢，郁金来是来理气行瘀啊，行瘀，因为郁金属于活血止痛药，既能理气又能谁，又能活血化瘀啊，既能活血化瘀又能理气啊，活血理气。而配伍呢，砂仁理气，丹参来是来活血啊，活血，再配上砂参、贝母来是来滋阴润燥，茯苓来化痰，对吧？化痰啊，化痰。荷叶对吧？等等来除湿啊，除湿，除湿气，除痰气啊，痰气。总而言之，这个方剂呢，就构成了谁？杞格散，痰气焦阻症啊，阻症。有理化痰的对吧？有谁？有理气的，配合一些行医之品。但是你要记住，无论在初期，就算以邪实为主，也要配上谁？一些滋阴润燥之品啊，之品，痰气焦阻症。第二个淤血内结症，饮食难下或者食入啊，食入或者下而腹吐出，这个告诉你病是病啊，病是一个啊，一个呕吐如赤豆汁，这个是特殊症状啊。只要提到呕吐如赤豆汁了，这代表内有谁啊，淤血。但是你老师这个不算吧，那还有后面的啊，舌质紫暗，脉象涩，肌肤呢粗糙，也能提示谁啊，提示淤血的症候啊，淤血内结症。治法需要滋阴养血，破血行瘀，代表方通幽汤加减。通幽汤里边桃仁红花对吧，这个熟地当归啊，当归。那很明显这其实算一个桃红谁啊，桃红四物汤的一个变方，它去掉了一些其他药物啊，川穹啊对吧，这些药物啊，但是依然保留了桃仁红花熟地当归。再配合谁，配合上丹参啊，三七啊，五灵芝啊，乳香啊，墨药啊对吧，以及这个强龙虫，还有这个强龙虫、海藻、昆布、贝母，这三个是消痰的啊，消痰的。虽然它也兼顾了瘀和谁的痰，以活血化瘀为主，配合生熟地来滋阴润血润燥，就构成了通幽汤啊，通幽汤。第三个金亏热结症，食入隔拒不下，告诉你病是什么病啊，耶格，或食入急吐，告诉你病是耶格，或者甚至水一难下，这些病都开始重了啊，重了。因为但凡到了后期正虚为主的时候，这个病情就相对严重。怎么辨这个症？很明显，患者伴随形体消瘦、大便干净易瘰时，舌苔干红、干裂少津、脉象细数，有舌红少苔、脉象细数了，这很明显什么伤啊？阴伤啊，叫金亏热。其金亏见大便干燥入阳时，热结患者见谁？见到胃脘灼热、心烦口干、小便短赤，所以叫金亏热结症。治法需要滋阴养血、润燥生津，代表方需要选沙参麦冬汤啊，沙参麦冬汤，沙参麦冬天花粉、玉竹、乌梅啊，乌梅、芦根、白蜜，这就是沙参麦冬汤啊，麦冬汤。第四个也是最后一个症，阴损及谁及阳，叫气虚阳胃症，水饮不下，饭吐多谁多粘液涎沫，粘液白沫啊，面浮足肿，面色黄白，黄白在中诊中讲过什么虚之症啊，阳虚之症，但这不会关键，后面症状为关键啊。患者伴随气短形寒，气短什么虚？气虚。那么形寒什么症？阳虚，气虚阳胃症。治法中需要温阴脾肾，代表方选补气什么汤？运脾汤。
不齐心脾汤，补气黄芪、党参、白术、砂仁对吧？茯苓这一组药物都能健脾谁啊？健脾益气啊，益气都能健脾益气，都能健脾啊，健脾啊，健脾。配合甘草、陈皮、半夏、生姜、大枣，大家可以看到里边人参、白术、茯苓、甘草，这是谁啊？这是四君子啊，人参、白术、茯苓、甘草四君子。再配合陈皮、半夏，什么菌？六菌啊，六菌。六菌再加谁？再加黄芪、砂仁的生姜、大枣，就构成了补气什么汤啊？运脾汤啊，运汤。所以方剂都是这样加加减减变化来的。素剂的话，背会这个啊。所以耶格的对症选方，我们叫弹起金沙，郁通幽，气虚阳痿，补运脾。弹起，那么很明显，弹焦组起格散，金沙金匮热结，沙参麦冬汤，郁通幽淤血内阻，通幽汤，气虚阳痿补运脾，气虚阳痿症补气运脾汤。合在一块叫弹起金沙郁通幽气虚阳痿补运脾，把这些对症选方的素剂啊记一记啊记一记。那咱来看考题，指出耶格的基本病理改变谁食道狭窄的一家谁？一说食道狭窄、王冠狭窄，那一定是清代的谁啊？叶天士，答案一定选择一啊一，清代的叶天士，那一定是。第二个气虚阳痿型的耶格治疗首选谁？弹起金沙郁通幽气虚阳痿补运脾，一定是补气什么呢？补气运脾汤，气虚补气，补气运脾汤啊，运脾汤。吞咽梗阻，胸脾呢胸膈痞满，即情志郁郁时加重，嗳气恶逆，呕吐痰涎，口干咽燥，大便艰涩，舌质红，苔薄腻，脉象弦滑，即病机谁？这考一个症候的病机，你要先去判断什么症候。吞咽梗阻，那病为谁啊？耶格啊，耶格。伴随情志郁、脉象弦，这谁是？这是气滞啊，气滞。伴随胎腻、脉滑、呕吐痰涎，这谁啊？痰，有痰有气，痰气交阻，那你就找痰跟气就行了啊。那么患者叫谁？叫肝郁结、痰湿交阻、胃气什么逆啊？上逆兼导，嗳气恶逆吧。那答案一定选谁？选择 A 啊 ，A。考一个症候的病机，其实还是考辩证的啊，辩证的。来看下一题。男性57岁，近半年来吞咽困难，饮食难下，以吞咽困难、饮食难下为主症，病为谁？耶格。一说提到呕吐如赤豆汁，舌质紫暗了，这提的是体内有谁？淤血，淤血内结，一定选什么呀？选通幽汤，弹起金沙，淤通幽，通幽汤啊，通幽汤。好，那么同学们，那一个又一个第四个脾胃疾病咱就讲完了啊，那接下来咱再讲第五个简单疾病，叫恶逆。恶逆啊和呕吐这两个病在中诊中才咱一做过区别啊。什么叫恶逆？恶逆指的是胃气上逆动膈，要记住恶逆病位在谁？不在胃，在谁？在膈啊，膈，膈肌痉挛，以气逆上冲、喉间恶恶连声、声道而频、难以自制为主要表现的病症，我们称之为谁？恶逆。来看这个病，这病极简单，临床上谁没经过恶逆这个症候啊？对吧，打嗝啊。要点一概述，内经中并无恶逆之名，但所记载的瘀即治谁啊？本病啊，本病。正如素问宣命五气中就说了，胃为气逆为瘀，该书已经认识到本病的病机为胃气上逆，并且认识到恶逆的发病啊跟寒气及胃以及肺有关系啊，跟寒气及胃肺有关系。元代朱丹溪史称之为谁啊？为恶。明代张举业将恶逆的病名呢进行确定，所以这在内科中这两个人啊大家都不陌生，几乎所有的病他两个都要啊这个插手一下，对吧？一个朱丹溪，一个张举业。耶格恶逆呢相当于现代医学中的一些单纯的膈肌痉挛，而其他疾病中比如说胃肠神经官能症、胃炎啊、胃扩张啊，以及胸腔腹腔的一些肿瘤、肝硬化的晚期啊晚期，以及脑血管病、尿毒症，以及胸腹的一些手术后所引起的膈肌痉挛是恶逆，都可以参考本节来辨证论治。只要出现恶逆症状，都可以按照中医的恶逆来进行施治。要点二，来看一下病因秘籍。恶逆的病因啊，一则跟饮食不当有关，二则情志不遂有关。这又再次重复了一下，对吧？所有脾胃疾病都要以谁为主要病因啊？饮食和情志，再加上久病体虚。几虚病后啊，你会发现所有脾胃疾病是不是也大多有这个症候啊？胃痛有啊，脾满有啊，脾满有，呕吐有，恶逆也有啊，也有。而作为这个前面讲的这个耶格的耶格，他没有提，他提年老肾虚啊，肾虚，但是差不多都是这个特征。第二个，恶逆的基本病机和转化，恶逆病位在膈，但病变脏腑，关键脏腑在谁？在胃。
同时和肝脾肺肾诸脏都有关系。疾病急叫什么？叫胃湿合降，隔间气机不利，胃气上逆动格。病理性质也有虚实两种，那么实证多是寒凝火瘀气滞痰阻导致胃湿合降，虚症每多由脾肾阳虚或者胃阴亏耗正虚气逆所致啊，所以这病也有虚症实症。如果心病耳逆，大多属实症，病情呢较轻微。如果久病兼耳逆，这个可不是好的征兆啊。除了提示正虚之外，如果患者这个久病之后已经形神衰惫了，突然出现耳逆，这是往往是病危之兆啊，病之兆。要点三，来看诊断和临床鉴别。耳逆的诊断要点，耳逆呢以气逆上冲，喉间耳耳连声，声短而频，不能自制为主症。气耳声或高或低，或疏或密，间歇时间呢大都不定。第二个，常伴有胸膈痞满、脘中不适、情绪不宁这些症状，谁打嗝都不好受。第三个，多受凉、饮食、情志等诱发因素啊因素，起病呢一般较急。第二个，来看临床鉴别，耳逆让和肝呕来鉴别。两者同属于胃上逆啊，不听见。肝呕呢属于有声无物的呕吐，属于呕吐中有声无物的啊，叫肝呕嘛，光有这个声音但是没吐不出来东西叫肝呕。乃胃气上逆，冲火而出，发出呕吐声，它来自谁啊？病变来自于胃。而耳逆则是气从膈间上逆，气冲喉间而连声，声短而频，不能自。两者发病病位一样不一样？发病病位不一样。虽然病机同属于胃上逆，但一个在膈，一个在胃。第二个，耳逆和嗳气，这个是我们中诊中讲的重点要鉴别的。呕吐、耳逆、嗳气，这叫胃气上逆三连征，这三个病机都是谁？都是胃上逆。作为耳逆和嗳气，那肯定也为谁啊？病机同为胃上逆。不同点，嗳气属于胃气阻于气逆上冲火而出，发出沉缓的嗳气声。嗳气多半于什么时候出现呢？多于食饮食后出现啊，多于吃完饭后出现。所以说我们古人也叫它饱食之气，俗称叫吃饱了撑的啊，撑的那叫谁啊？那叫嗳气，也俗称叫打饱嗝啊，饱嗝。常伴有嗳腐的气味，食后呢多发，故而张居正称之为饱食之气。与喉间呢气逆上冲的耳耳连声啊连声难以自制这种急症呢很容易区别的啊。嗳气都是沉缓，而作为耳逆啊是声短而频的啊，一个沉缓一个频啊，频急频啊急频，二者是不同的。来看点四，辨证论治。耳逆辨证要点，第一个要分清生理和病理啊，病理。你说哪还有生理病理啊？当然有了啊。如果因为一时的吃东西太快了，或喝冷饮太快了，对吧？如果因为一时性气逆而导致耳逆的，没有明显兼症的，这属于暂时性的啊，暂时性的生理性的，可以不药而愈。如果耳逆持续或反发作，兼症明显或者其他急慢病症的过程中，可以视为耳逆的病症，这就需要服药治疗才能治止。第二个要分清虚实寒热的不同。耳逆分什么寒恶、热恶、实恶、虚恶，对吧？等等这些不同啊。那咱看看怎么来区别。如果耳逆升高，气拥有力，连续发作，多属于什么症啊？实症。如果耳声呢洪亮，冲逆而出，多是什么症啊？热症。热症。耳声洪亮，冲逆而出，多是热症。如果耳声沉缓有力，得寒则盛，遇热则减，这属于谁啊？这属于寒症。啊，寒症，所有但凡出现遇寒痛剧，遇寒加剧，遇热则减的，那都是寒症啊，寒症。如果耳逆呢，时断时续，气切声低乏力，都是什么症啊？虚症。让你区别实、虚啊、寒热这四种啊，四种。第二个，耳逆的治安则，因为耳逆总是由胃气上逆动格所致，所以治法那要理气和胃，降逆止泻止恶，这个不难选，因为它是胃气上逆动格嘛，胃气上逆理气和胃。动格那就是那就降气平恶啊，降逆平恶。止恶中分清虚实寒热啊，分别采取，如果热就清热，寒就驱寒，虚就补虚，实就是泻实，则止恶之法就这四种方法。除此之外，应该在辨证的基础上给予何为降逆止恶对症处理的方法啊。针对重危病症中出现的耳逆，应该大不言气急救胃气，因为危重病人突然出现耳逆，那是胃气衰败之兆啊，之兆。这个病人呢很多时候就保不住了啊，如果你不给大补元气那就保不住了。来看耳逆的分证论治。当然我们考试因为都是让你做选择题的啊，那很简单。胃中寒冷症我们简称之为谁啊？寒恶。
还有耳声沉缓有力，告诉你这个是实证虚证啊，是实证啊，沉缓那是寒的特征啊，特征。同时呢，所有寒症都出现谁啊？叫得温则减，得遇寒则湿则盛。只要提到得热则减，遇寒则盛，提示什么血啊？寒血。喜是什么饮？热饮。再加上胎白、脉象缓迟缓，都代表体内有谁啊？寒，叫胃中寒冷症。治法需要温中散寒，降逆之恶。代表方需要选丁香散，丁香和湿地啊，这是我们止恶的一组常用对药，构成了还有别的方叫丁香湿地散嘛？丁香湿地，两者都能谁？都能温胃，还能降逆止泻之恶。高粱姜、干姜都能温中啊，温中辟薄，温中相辅，理气陈脾，既能宽中又能谁啊？理气啊，理气止恶啊，止恶。胃中寒冷症，丁香散。第二个叫胃火什么逆啊？胃火上逆，患者耳声洪亮有力，有力告诉你实证，洪亮代表热而寒呢，热的表现。后面还有口臭，多喜冷饮，舌红苔黄，脉象滑硕，都代表谁啊？热，胃火啊。你老怎么知道胃火？因为耳逆本来起自胃中，再加上大便秘结等等，这些都是胃火的表现。胃火上逆症，治法需要清胃泻热，降逆之热。代表方需要选竹叶石膏汤，这简称什么热啊？恶啊，叫热。寒恶丁香散，热恶竹叶石膏汤啊，石膏汤，常的药对吧？我们把竹叶石膏汤，这是方剂，学过的方剂，是清气分热，气分热就两个方啊，一个白虎汤，一个谁？主要石膏汤。主要石膏汤我们叫什么？叫厦门人主食甘精米。厦门人主食甘精米，厦什么厦？那就是半厦。门什么门？麦门冬啊，麦门冬。人什么人？人参啊，厦门人人参。他这里边去掉人参，因为胃火了，他没用人参啊。主食甘精米，竹什么竹？竹叶。食什么食？石膏啊，石膏。主食甘精米，甘就是甘草，精米就是精米。它为了啊，为了配合这个热，它又加了什么呀？把人参去了，加了沙参，然后再配合丁香和谁？和湿地来谁？来降胃火，来止恶啊，降逆止恶。竹叶湿地，这就叫竹叶石膏汤加减。第三个叫气机瘀滞症，简称什么？叫气恶，叫气恶啊，气恶啊，气恶。耳逆连声，常因情志不舒而诱发。你说情志不舒了，你说脉象悬了，胸胁满闷了，这提示什么瘀啊？肝气郁滞啊，也叫气机郁滞。治法叫理顺气解瘀，何为降逆？代表方需要选五墨引子，这跟前面讲喘症的肺气郁闭症选方一样啊。喘症的肺气郁闭症，所以气喘和谁和气恶都得选谁啊？五墨引子。我名字叫乌郎指示木沉香，乌是乌药。郎是谁啊？槟榔。直实他这换成指窍，乌郎指示木沉香，木系木就是木香，沉就是谁啊？沉香。乌郎指示木沉香啊，沉香乌摩引子。第四个叫脾胃阳虚，这就变成什么症啊？虚症。前面讲的三个症，寒恶、热恶、气恶都是实症。脾胃阳虚，耳声已经开始无力了，告诉你十二穴虚，低长啊，低长。那么就代表谁？代表阳虚的一个表现啊。当然无力就是代表气虚啊，气虚。然后后面症状手足不温啊，面色黄白啊，啊黄白，泛吐清水啊，都代表什么？像寒象，气虚加寒象，什么需要？阳虚，脾胃阳虚症。治法需要温补脾胃之恶，代表方需要选理中丸加减。理中丸加减，理中丸叫什么？叫四君去淋加谁？加干姜，对吧？人参、白术、甘草，四君没有啥茯苓，再加上干姜就构成了理中汤。当然加减加减，因为理中汤并没有止恶的药物，它加上无注意丁香湿地能降胃气，治谁？止恶逆啊，止恶逆。第五个也是最后一个耳逆的症候叫胃阴不足，或者耳声短促而不结续啊，结续你要记住，不结续那告诉你什么症啊？虚症。短促代表阴虚生邪生热，考试的时候一定要把这各种耳逆的症状主症区别好啊，区别好。耳声洪亮有力的那叫什么啊？叫热的热。耳声呢低沉啊，低沉沉缓有力的什么症啊？寒恶啊，胃中寒冷症啊，寒冷症。因为情志发作的气恶，气机阻滞症。耳声低长无力的脾胃阳虚症。耳声短促而不得续的，促的那是热，阴虚生邪生热，胃阴不足。伴随后面症状中大便干结，对吧？舌少而干，脉象细数，就是什么虚啊？阴虚胃阴不足症。治法需要养阴生津降逆热，代表方选益胃汤和上橘皮逐日汤啊，逐日汤，主方食物益胃汤，那橘皮逐日汤就是为了降逆止恶啊，止恶。
杀身麦冬啊，与竹生地啊，生地，这是一味汤，再配上谁啊？配上橘皮、竹茹、枇杷叶、赤地，就构成了谁啊？一味汤和上橘皮竹茹汤啊。苏鸡恶寒，这个恶逆寒丁火竹叶啊，竹叶气物阳里阴一味啊，一味自己对应症候来记下啊。寒恶丁香散，热竹叶石膏汤，胃火伤逆竹叶石膏汤，气恶五摸饮滋。阳脾胃阳虚理中汤啊，理中汤，阴胃阴不足益胃汤啊，益胃汤，这就是五种恶逆的对应选方，同学们记清就行了啊。那来看考题，热病之后胃阴耗伤所致恶逆者，其特点为谁啊？一说胃阴耗伤了，那阴虚生谁？生热，叫恶生短促，肠不谁？肠不结续。答案选谁？选E，不结续告诉你虚，短促代表阴虚生谁？生热。答案一定选择E啊。治疗恶逆气机瘀之症首选谁？气瘀一定选谁啊？很多学生容易误选为丁香散啊。答案选谁？选择五摸饮子啊，五摸饮子。热恶啊，热选竹叶石膏汤，寒恶选丁香散，阴虚选益胃汤啊，益胃汤和上橘皮竹茹汤啊，竹茹汤。阳虚选的理中汤啊，理中汤。且五种恶逆对应选方记清楚就行了。答案一定选择 C 啊 ，C。男性48岁，因为饮用冰镇啤酒后突然出现恶逆，恶声呢沉缓有力，胸膈肌微弯不舒，得热则减，遇寒更甚，进食减少，喜食热饮，伴随口干不渴，舌苔白润，脉象迟缓，治疗可选谁？那很明显，你说患者以恶逆为主症状，并为谁？恶逆是寒恶，是恶，是气恶，还是虚恶呢？很明显，他是今天因为冰镇啤酒引起的，恶声沉缓有力了，这属于实症，不属于虚症。所以你就不要再想脾胃阴虚脾胃阳虚了。他因为谁？冰镇啤酒出现得热则减，遇寒更甚，苔白脉迟，寒还是热啊？寒，喜食热饮，寒恶症。寒恶一定选谁？丁香散。答案一定选择 A 啊，寒恶丁香散。好，同学们，作为脾胃疾病中间穿插的两个，一个这个恶逆，一个耶格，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好学习的啊。